今天看到一条评论，桃子姐能不能来西双版纳泼水节玩？我给你准备了衣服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了什么，但是这个泼水节我还是很想去的。订完了，往返机票。还没掉。这。Welcome to 西双版纳。北京时间10点49。哎 ，Hello， 我在那个就是金园区，然后这边有个盘头发的地方等你。你看到我了？啊？Hello， 小严是。不，这对吗？这是祝福的意思。不是这。哦，这么突然的吗？我还没准备好。不是你这祝福有点湿吧？我这怎么见人？带了衣服。在这儿等着我呢是吧？我靠，这么红！立马这个好看啊！现在换我了吧？换我了吧？来吧！目标锁定。废物！你要干啥呀？玩石头吧。没事，这有那个石头洗衣机烘干驿站。救命！嚯，这洗衣机够漂亮的，它已经是在烘干了是吗？现在？哎，对。好安静，我都没有声音。这都好了是吧？对，完事了。哇，好干啊！我第一次用烘干机，这真给烘干了，没有任何问题啊，很松软，干得很透，不愧是石头啊，卖的这么好。咱们换上，赶紧跑！我再也不跟他们玩了，我要回家。什么呀？来，我跟你说悄悄话了，现在开始，咱俩去泼别人，你别泼我了。哎。落荒而逃，东逃西窜，寒颤连连。回家吧，好不好？明年来泼水节，我一定要找好搭子组好队，我一个人根本不行。现在可以开始报名了。